这是在越南测试，然后那个用的是 WiFi 这台机子，然后那个 WiFi 用的是手机的 WiFi， 用的是苹果手机 WiFi。然后现在这里在越南胡志明市。小哥，可以的。哦，好的。我现在这边说话那边清晰吗？清楚，很清楚。你们那听清楚吗？我这边听得也很清楚。我现在那个报数一下，你那边看一下能不能听得清楚。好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还是很清楚。我帮一下手机呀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Can you hear me? Can you hear me? 可以，我这边也听得很清晰。好。好的，那我先挂了哈。